所以以后买我的猫砂不？我觉得可以猫砂了。这狗多少钱买的？腊肠蛮贵吧？18000多。18000。今天客户找咱们订了一个防漏砂猫砂柜，8只猫他家有，以后再也不用扫猫砂了。我们先抬上去。带了2袋猫砂，当着客户的面测一下咱们的猫砂除臭效果，还带了氨水。好，就这家了。打个电话，彩道上面就有财运地铁。喂，我到门口了。哦，你已经上来了是吧？对，来了，要拖孩子不？不用。好，腊肠犬，好可爱啊它。放这里面是吧？那里面猫哦，那冬短是在我那里买的吗？不是，那只很胖的阿比是你那买的。哦，那这三花蛮好看嘞。这三花是长沙一个很牛逼的猫舍买的，有多牛逼？他家的所有猫都不会低于，价格很贵是吧？对。哎，我发现你家都是养的这种不掉毛的猫啊。哎，这个德文好看啊。它是它仔仔。这只猫生的它是吧？对。这只猫好看，这只猫真好看。是的，我就是买它第一只。虎斑开脸德文，这个莱阿比。就你们家买的啊？那时候。哦，这是在我那里买的。你开始。它好肥啊！好肥，它绝对不肥了。我发现它比这里面的所有猫都胖一些。它是生病最少的。我从来没有见过这么胖的阿比。你猜猜它的后代在哪？生了2窝。然后全卖掉了。它无聊，它给它拱了。给它拱了？对，那白瞎了吗？那只猫那么好看。开了一个盲盒，生的仔仔都好看。在哪里啊？在外面啊？不会是那个黑白啊？对。就是阿比跟德文的后代。哎，它蛮好看，真的，蛮喜欢。它那个耳朵精灵感好大，别人看肯定以为是土猫。对。是吧？来。哎呀，这狗多少钱买的？腊肠蛮贵吧？18000。18000。我的妈！情人节那天送到的。它是不是属于那种稀有色？对，稀有色，它也是抖音一个很出名的价格买的。长毛的话要2万多一点点。你这个猫砂盆防漏砂吗？不防啊！它是不是打的是防漏砂？对啊，他说那个东西每天漏很多吗？我洗尘器都换了2台了。你这个盆应该不少钱，100多。哦，那里还有2个，因为有8只猫嘛。我给你测一下猫砂，带了氨水，臭水就是那个。但是我觉得现在就是它的价格越来越贵了。因为以前8包150-156，现在8包200。都是哦，用的是许翠花啊。你看看我的猫砂跟它的猫砂对比，好不好？我们来对比一下。你看了我视频不？看了，这是那个臭水，你闻一下，臭不？你闻到没有？你再闻一下，臭，好像那个猫尿的味道，很骚啊！倒一半倒在我的里面，倒了一半啊，然后再倒一半倒在你的，我可以插1袋吧？没事，这个是昨天才添加的。哦，昨天才添加的，那就没关系。倒一半倒在许翠花里面啊 ，OK。让我们稍微等一下，买一下。那小腊肠想进来的，小腊肠想进来偷粑粑吃。真的，他自己拉的粑粑不吃，他就吃猫砂。是吧？很多狗都喜欢吃猫粑粑。打螺丝。我们看一下猫砂，应该猫砂 OK 了。这是我的猫砂，结团没问题啊。你看，结团没问题。我们闻一下除臭，还有臭味吗？你再闻一下，没有臭味了啦。没有臭味啊。那个猫砂的奶香味啊。好，我们看一下这个，它的结团也大一些，我倒的一半进去，看见没？所以我的猫砂更经用。我是倒的一半嘛？对啊。我1瓶水，我倒了一半倒在我里面，倒了一半倒在它里面，它的结团要大很多，所以它的猫砂不经用，我的猫砂更经用。这是你看着我倒的，一边倒了一半。是啊，你看嘛。然后你再闻它的除臭效果，好不好？有臭味吗？它现在它的都不除臭，以前还行。有氨水味吧？对。你再闻侧面更重，是吧？你看结团没问题，我的结团也没问题。一个是经用的问题，我的猫砂更经用，结团更小，同样倒的一半的水。再一个呢就是除臭，我的猫砂更除臭，没毛病不？所以以后买我的猫砂不？我觉得
可以猫砂了。基本上我应该会买木薯。木薯有，我现在生产的木薯。这一包有多重啊？2.5 kg，跟它是一样的。好了，你感受一下质量，嘎嘎地不？确实可以哈，直接抢着上，抢着进去，争先恐后的。它已经进去了，这家伙已经进去了。你看成年猫待在里面，这个高度啊，这个长度啊，都是非常合适的。它不出来了，这只猫真的是，它待在里面不出来了。这冬端我必须得看一下，这玩意儿真的太稀奇了。我跟你说，你看到的就是冬端跟狗一样。跟狗一样，冬端本来性格就像狗。哦哟。你真的好有特色啊！哎，这毛发养的真好，珠光亮，哇，好重啊！它这玩意看着瘦瘦的，但是好胖。这是公的母的？这只公的。行，那我撤了，拜拜。那个猫砂的话，到时候我就开始发过来，还是怎么地？把垃圾带走吧，垃圾。OK， 兄弟们，安装完成啊！意不在柜子，意在猫砂。这后期猫砂这哭哭的嘛，对不对？而且有8只猫，量又这么大，再加上就是楼上楼下都是他员工，都可以买咱们的猫砂。哇，这一单就开的大单啊，这算是大单。好了，今天视频就到这里，拜拜。